这一铲下去，代表环状线被环段要开始往前进了。新北市长侯友宜是不是也要跟着环状线往下一步迈进？蒋市长似乎买了伏笔。我要跟侯市长说，也要跟大家说，侯友宜加油，台北加油，新北加油，双北好，台湾好。 这是不是在暗示侯市长要去选2024？毕竟早在侯市长的上一个行程已经这么说，在台海诡谲，大家区域的稳定上非常担忧的时候，我们更应该去承担。 再谈总统级论述，前两天还在脸书上大谈拒绝黑金在任何政党出现，被国民党立委傅昆萁点名，2024要侯友宜出来承担。侯市长又跟朱主席聊聊吗？主席昨天有跟我通过电话，最重要没有一致性，对黑金是痛恶的，也拒绝黑金复辟，我们一定会齐心齐力面对这个问题。 跟朱立伦二度通话谈的还是黑金，只是现在国民党不少人都不认同傅昆萁这样的动作，甚至认为傅昆萁比朱主席还主席。说要修正选测会的名单，对于这样的民意，国民党必须要谨记在心。别人的意见我都可以尊重。所以傅昆萁委员说，就是如果不进理想的话，您可以接管选测会，您要怎么回应？我是谢谢大家的关心。 敏感问题不再回，呵呵坐待毙。侯友宜按兵不动，先多看多听，再来下决定。TVBS 新闻黄俊文、陈佑翔、韦佳琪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